Hello，大家好，我是腾腾。我们今天呢，继续来玩这个舍神贪吃哦。那么上次是已经成功凑齐到我们这个2200个钻石了嘛？那我就可以来实际再来凑一次这个十连抽。好，那么就废话不多说，就直接来这个商店哦，来抽这个狂暴宝箱啊。那虽然这个史诗套装装备它上面是写2趴嘛，但是不知道我们这次看看能不能够直接在保底之前把它抽出来。不过这应该是不太可能哦。好，那我们直接再来抽一次十次啊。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是累积有抽了个30抽了。好，那这次抽到这个兽骨面具，那刚好我的那些加攻击力都已经把它升级到十四了。好，这个游戏官方好像还会看我们装备给这个装备了。刚好我们这个兽骨面具绿色的而已啊。好，直接把它换下来啊。那生命现在是4603了啊，把它分解。好，把它装上去哦，还可以这个精英怪伤害减免加10%哦，不过这应该没什么重点了，没什么太重要的。好，把它升一升，然后直接又多加了个600多，还算还行啊。我们来再来合成合一下，好，这里能不能再多中一个史诗啊？好，没有，那我们的这个史诗装备是只差最后一个围甲就可以达到全部史诗的这个成就，还差一点啊，我们可以再把这边。把这个成就给他先领你了，这钻石都可以先领你。啊，这边50个宝箱，然后我们这边的进度也都是都完成了，还有差一点点就可以拿到这1200个积分了。不过最后呢，要拿到这个狂暴炮塔应该是比较困难的。那我们现在的话是差一点这个章节奖励宝箱嘛，然后第六天的话，这里还有这个8至20，可以还有这个开启主线，还有这个装备史诗。应该是可以再去通关一下我们主线哦。好，那我们就直接来打一下这个恐怖墓园哦。哎，直接开始战斗。好，这里可以选一下我们的蛇脸啊，就选这个寒冰的，看起来比较帅啊。好，经过这一连串的这个我的机体的提升，应该会好过关很多。我们不仅是血量啊，还要把我们这些装备。都已经把它升级到这个史诗了。好，然后我们现在的话就是尽量选择这个加这个打多一点怪物的。好，那我们就先去选一个护盾哦。我们是闪电是打那个单体的嘛，除非他后面选到那个连锁闪电哦。不过还是没有比我们这个植物直接弹的反射来的打的怪物还数量还要来得多。所以我们就先选一下这个护盾哦，顺便保一下我们的血量啊。那如果后面的话有出一些这个满血加工，可以比较好选哦，就比较不容易掉血。好，第三关，这前面的关卡都是挺简单的，稍微移动一下。这个危机时刻，我的这个蛇灵技能直接放，直接打了1万7的伤害。而且我们现在有加了个1%的攻击力，这个不知道是什么，是装备的属性加成吗？好，又有个问号，哎，有没有植物或是圣光都可以啊？这两个都挺不错的。哦，没有，那先选一下我们攻速啊，这也是蛮吃运气的。那这个技能呢，不是你想要什么就可以来什么。不加攻速也相当于是加这个总体的伤害量，单位时间可以打的伤害又更多了。打一关的时间都蛮久的哦。第九，就绕着圈圈给他慢慢打就可以了。因为我们现在也没有护盾了嘛，碰到的话就会掉血。这样就第九关顺利通关。那这边圣光身体转换了，我们先多选一些这个身体好了。那技能的话，后面是都一定可以选得到，身体是比较难得的，而且刚好可以稍微提升一下我们的这个伤害啊。一开始我们的这个护盾就消失了，这打一下伤害还是蛮痛的。再加上这些小怪会限制走位哦，
总算把跟小怪都清的差不多了，只剩下 BOSS 的话就没有什么好担心了。好，这样第十关顺利过关。小蝙蝠还会穿越地形。再来是这个皮粗肉厚的青蛙，是不是应该靠近这些怪物近一点，让我们这个冰冻也可以稍微做一点输出哦。我们现在差一个圣光就全部都满了。我上次好像也是大概是卡在这个16、17关这里啊，那时候一关就是要打非常久，现在的话选对技能就可以差距非常多。好，有一个问号可以再升个，看能不能把我们这个全部拉满了，弄到五个圣光。哦，没有，那提升一个血上限，提升也是不错啊，增加了我们这一点点的容错率哦。要不然打到最后面，这个血量差一点，但是我们伤害都其实都是足够了。一路顺畅过关，直接来到最后面这里。我们这个是不是可以穿过那个墙？我们就负责逃跑，负责躲，然后让我们的后面小尾巴进行输出。好，那这样来到第二十关了，反正觉得王关都比较简单一点了。好，第二十关，这个王的话是精英亡灵收割者。还有这个新怪物哦，幽魂木关哦，好，尽量先把这些小怪给清掉，给他点刀是把我们这个，把我们的护盾给清了啦，就专注打这些小怪啊，他这个攻击范围太大了吧。还有最后一个小怪，小木关，哦，还行啊。我们血量刚刚也是有选一下，增加20%啊。这后面怪物一直在帮他补，好，慢慢的也是可以把它清掉。好，现在。打这些小怪进度才一半哦，再看上方这个关卡下方的这一条蓝色进度条。好，现在的怪都在下面哦，有这个蓝色药品、绿色药品，你就在这个最危险地方就会掉血。好，顺利过关了，还有4000多条血，然后再加一次复活。打这个王关应该是绰绰有余吧，只要这个小怪不要太复杂就可以了。好，这个南瓜哦，南瓜头，巨型邪恶南瓜，恐怖射人啊，没关系，哎呦，地面还会。长出这些小南瓜，还会负责射。哦哟哟！好，还弄两波这绿色的粘液。有时候地板看不太到地板，请就是这些东西哦。我大概稍微抓到了这个攻击模式了。
啊，这些小南瓜还是很快就清掉了。这个巨型南瓜，空降，好，成功躲开。好，剩下十几趴血哦，还在丢这些黏液，没用了。好，总算哦，顺利通关了、啊。这一场啊，快要接近30分钟的战斗。哦，章节6，成功胜利哦。还有个小猪铺满了，这个应该是要猪子才可以获得的。来，点击关闭。好，解锁这个第七个冰原领地。我们这边的章节宝箱也可以把它领领。25K。然后一些强化石，还有这个宝箱单抽钥匙哦，可以单抽一下宝箱啊。然后这边我们又领了，然后我们的这个章节宝箱可以获得哦。那我们现在的话还是缺一件这个传说装嘛，但这个传说装是不知道怎么获得啊，只要慢慢把它升上去哦，还是蛮困难的。然后这里累积 10K 的钻石也是比较难获得了。然后这里的话挑战主线应该是。还行啦、啊，我们之后再来看一下、喔、好吧，那我们今天的这个舍身探视就差不多玩到这边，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大家拜拜。好，那么要兑换的，我们一样先点这个左上角，然后先记录一下我们的玩家 ID， 那接着呢就可以来到我们的这个官方的兑换网站了、喔。啊，会把这个网站放在下方的留言区，然后呢这边第一个就是输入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玩家 ID 哦、喔，然后这边的话就可以输入我们这个今天最新的礼包码。这个 size， 然后 DTR， 好，那接着就输入一下我们的这个验证码2617，然后点击下方的这个兑换，好 yes， 那如果是兑换成功的话，就会显示这个 congratulation， 我们这边就可以按 OK， 好，那接下来的话，第二个是这个4S， 然后 TN， 好，这边的话一样输入这个验证码，我们一样按兑换，好，这边也是显示兑换成功，好，那还有一些其他的话，之前呢你们是也是可以来稍微兑换一下。好，那就是这个 3S， 然后 RG， 然后或者是 3S 36，或者是说这个 SNAKER 2023，好，最后一个的话是这个 SS 3 SORANG， 所以说目前的话总共是有6个。